So recently, I've been influenced by a film I watched in new media class called The Social Dilemma, parts of which shows scenes of teenagers being so obsessed with the internet and social media that after their phones are taken away, they eventually got their devices back. Can I just see who it is? No. Just gonna go get another fork. Honey, you can't open that. I locked it for an hour, so just leave it alone. So, what should we talk about? Well, we could talk about the extreme center wackos I drove by today. Oh, please, what? Frank, I don't want to talk about politics. What's wrong with the extreme center? See, he don't even get it. It depends on who you ask. It's like asking what's wrong with propaganda. Isla! Oh my God. You want me to? Yeah. We don't need our phones to eat dinner. I get what you're saying, it's just not that big a deal. It's not. It's not that big a deal. Don't use it for a week. Yeah. Yeah. Actually, if you can put that thing away for like a whole week, I will buy you a new screen. Like starting now? Starting now. Okay. Okay. You got a deal. Okay, you gotta leave it here though, buddy. All right, I'm plugging it in. Let the record show. I'm backing away. Okay. You're on the clock. 1 week. We're training and conditioning a whole new generation of people that when we are uncomfortable or lonely or uncertain or afraid, oh, you gotta be kidding me. For many years, I've been described as an internet addict by my parents, which inspired me to do research in the topic of teenager internet addiction. A few years ago, there was an event about a doctor that used electrotherapy on teenagers with internet addictions, so I researched on the internet about it. After my investigation, I think it is inappropriate for him to use the treatment used in internet addiction treatment center, which is using electrocompulsive therapy without anesthesia or muscle relaxant on teenagers. The equipment he used is called DX2A, which is intended for adult bipolar patients. It directly connects the electricity onto patient's brain and applies 70 to 120 volt direct current for about 100 milliseconds to 6 seconds, which is also called an ECT treatment. The machines that Dr. Yang used was outdated and they have been banned from 2000 because of safety concerns. If those devices were banned for use on adults, how could they use it on teenagers for disputed disorder? After a few interviews with my dorm mates, I found that even though the event of Dr. Yang is pretty famous on the internet, there are still many people who are not aware of it. Yannis. Hey, Yannis, do you know who is Yang Yongxin? I don't know. You don't know? Okay, don't know. Thank you. Hey, Jimmy, do you know who is Yang Yongxin? No, okay. Hey, Sean, do you know who is Yang Yongxin? Yeah. Who is Dr. Yang Yongxin? I don't know. You don't know? Yeah. Are you sure? Maybe. Okay. Are you actually sure? No. Say the truth. So he's a doctor? Yes. And so you know him? Yeah, and he's very old right now, right? Yeah. And
He's very famous. For what? For... I forget. Okay, you forgot. Okay, thank you for your response. Hey William, have you ever heard of Dr. Yang Yongxin? Like, I can tell that you are very gamer here. And have you ever heard of Dr. Yang Yongxin? No. No? Never? No. Okay. No. Got it. Thank you. Hey, Tommy, have you ever heard of Dr. Yang Yongxin? Yes. Yes. What's your understanding about him? He used the electric shock to the student to make them don't play the video games. Yeah, that makes a lot of sense. And how do you feel about that? How do you think about it? You think it's good? Cruel? Is it reasonable? I'm very sad for this student and their parents. Yeah. Their parents send them to the school, this okay. kind of school. Okay, yeah. Thank you for your answer. Hey, Julian, this is an interview about Dr. Yang Yongxin. Do you know who is Dr. Yang Yongxin? No. No? Okay. Thank you for your answer. I decided to make a video about his event and translate the news report of the event into English and bring it onto the international media attention. The treatment center was exposed by Chai Jing in 2008, who was at the time a journalist of Chinese Central Television, known for exposing disputed topics such as the Chinese air quality problem. The news report led to huge controversy on social media, which finally led to the shutdown of this facility. Let's talk about the person who is responsible for this event, Dr. Yang Yongxin. Dr. Yang Yongxin graduated from Shandong Yishui Medical College with a college degree in clinical medicine in July 1982. After receiving a bachelor's degree from Jining Medical College, he started to work in the Fourth People's Hospital of Linyi for more than 30 years. He was engaged in research and clinical research of mental diseases such as schizophrenia, depression, anxiety, and obsessive-compulsive disorder. Yang Yongxin often wrote various psychological science articles, which were frequently seen in newspapers. In 1999, because of his son shows signs of being addicted to computers, Yang Yongxin began to pay attention to the problem of internet addiction among teenagers, and connected this problem with his own field of work. In March 2008, Yang started the Internet Addiction Treatment Center of Linyi Mental Health Center and began to treat internet addiction patients. On July 2, 2008, China Central Television's social and law channel broadcast made the first exposure in media of Dr. Yang Yongxin's treatment of adolescents' teenager addiction in praising tone. The report described World of Warcraft as a bloody, violent, terrifying online game and deliberately highlighted the connection between internet addiction and World of Warcraft. Yang Yongxin became popular because of this, but it also brought controversies.我就感觉这个游戏确实让你恐怖。这个音乐就好像我进了那个魔鬼迷宫一样，让我感觉特别的难受。我刚才我到这儿的时候，心里就一直在感叹，我吃了点那个心脏病的药。我就是一个感觉心惊肉跳。在这个魔兽世界的影响下，我的儿子从一个很天真、很可爱的孩子，变成了一个魔兽。他在家里。
蓬头垢面，全身散发着恶臭气，不洗澡不洗头。在这个魔兽世界里，他非常兴奋，通宵上网，把我们这个家变成了一个魔兽世界。After Chai Jing's exposure, from April 2009, the voice opposing Yang was brought up to a peak, and the China Youth Daily, a newspaper, started to investigate his treatment center. On July 13, 2009, the Ministry of Health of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suspended Yang Yongxin's electrical stimulation therapy for his patients due to uncertainty about its safety and effectiveness and lack of corresponding evidence-based medical research in China and abroad. In addition, the Ministry of Health required that if scientific research is carried out, it shall be declared in accordance with the regulation, and after approval, the subject's right to know and right to choose must be fully respected. Since then, Yang Yongxin switched to low-frequency pulse therapy. Although the electric shock therapy was stopped, Yang Yongxin himself did not receive any criminal punishment or prosecution, and the treatment center continued operating until 2017. After that, Dr. Yang continued to work in the hospital as a normal psychiatrist. Recently, I found a video game on the video game platform Steam called Breakout 13, which is a narrative movie-like interaction game based on the Yang Yongxin event. That quickly drew my attention, so I decided to play the video game as a part of my social justice project because it would help with my understanding of the event. The game was surprisingly realistic. Based on my online research, in my opinion, it can serve as a valid way to help people understand the event. The number 13 in the game refers to room 13, where the patients or students receive the ECT therapy, or rather than a therapy, a torture. This is the same in real life too. Room 13 was the room for treatment in the addiction treatment facility, and according to some news reports, every now and then residents can still hear screams and cries of teenagers in the room 13, even many years after the facility was officially closed in 2017. In the first chapter, we can tell that the parents are very dissatisfied with the protagonist being on the internet and getting suspended from school, which is very similar to in real life. It is very common for Asian parents to worry about their children's study, and because of the event of Yang Yongxin and the background of the game is in 2009, many parents are not ready for the new technology of internet and online games. It is understandable for parents to worry about the kids studying and health, but it's also sad that some of the parents are not trusting their child and not checking for safety and education before their children are sent away into the treatment facility. It is more pathetic that some parents only want their children to listen to order and be good at studying. Even though Yang Yongxin's treatment is already exposed, they still want to send their children to the facility to be tortured. Using a mini-game of clicking words that Dr. Yang wants to hear, the video game demonstrates two parts of the treatment. Dr. Yang will continue to electrocute the teenager until he hears what he wants to hear, which is admitting that they are wrong and promise that they will never repeat again. Soon, we will find that the workers at the facility and the doctors are not the teenager's only enemy, which is also the same as in real life. Dr. Yang didn't just make a military school-style addiction treatment center, but also create a reward and punishment system that encourages other teenagers to report on each other. The rest of the video game is pretty much about the protagonist's journey to escape the facility, which is interesting to watch, but not very relevant to our topic. One thing to know is that in the video game, the protagonist makes it through the nightmare of the treatment center, but in real life, the victims of Dr. Yang suffered years of trauma, PTSD, and distrust with their families. There were over 3,000 victims that went through the inhumane treatment.
This is a translation of the news report that first exposed Dr. Yang's treatment by Chai Jing. I translated it into English for better understanding.白猫黑猫抓不牢不就是好吗我要给爷爷这条街可毙竟做主了毙竟痛苦监护权就代表可以打骂了我出一种爱心就掩盖一切责任有哪个地方能让我去呢可以好多好多方法来解决这有什么好手段拿来我们谢谢杨叔谢谢你哪怕自己用救自己一个孩子都是功德无量的事代表可以用电信吗不管上网成瘾有多严重，多么反抗父母意志的孩子，只要被送进一间治疗室，出来的时候会立刻向父母道歉认错。这个模式三年来在山东的一家网戒中心从来没有失败过，这在之前的很多媒体报道中被称为奇迹，并且吸引了全国各地大量的家长送孩子前来就诊。但是就在不久前，一些网络上自称已经出院的孩子留言说，他们在这当中接受的治疗其实只是电击，并且他们把这家网戒中心称为集中营。那么哪一种说法是真实的？奇迹究竟是怎么发生的？这种治疗方法是否真的科学、人道、有效？我们前往山东调查此事。喂，你好，林网戒中心。您这是网戒中心是吧？是的。然后想问一下，您那儿是有那个需要做电击吗？如果去治的话，这个呢，我们现在这里没有什么电击治疗，它只是一种行为矫正治疗。但是这个小孩他要现在不去怎么办？带不过去。找些亲戚朋友帮忙。是吗？但到那儿之后，我就不知道他愿不愿意留在那儿啊。这个您担心的问题呢，我们早就考虑到了，我们提前就想到了，因为我们这开这个网戒中心也不是一年两年了，这些问题我们早提前想到了，是吧？那你们治愈率怎么样啊？大概在96%以上。这个钱怎么算？一个月在6000块钱左右上吧。一个疗程是多长时间呀？一个疗程在4个半月上吧。你说谁拦着你了？干嘛？你把我通知怎么样？简单，没事，赶快走。我叫绵羊，要帮你把我搬上车啊，连捆带绑的，还有那两个姑姑。认识个网友吗？今天猪怎么来的？你是变心了？这就是13号室，现在已经挂上了行为矫正治疗室的牌子。每一个被从这儿送进去接受治疗的小孩，在经过几十分钟之后出来的时候，都有了判若两人的改变，这被称之为奇迹。这样的奇迹经过媒体的传播之后，吸引了大量的家长送孩子到这儿来接受治疗。但是之前的报道从来没有公开过，在这个房间里面究竟发生了什么？短短的几十分钟里面，是什么力量让孩子改变了？就是那个跟我沟通一下，然后就是做了一小下那个治疗，就一小就是几秒钟的时间吧，大概做了一个什么治疗？就是行为矫正治疗。什么样的行为矫正治疗？具体我也不好说，就是当时就感觉像有点像扎针灸那种感觉似的，就完事了。疼吗？稍微有那么一点点吧，不是，没有什么太大的感觉。就像普通打针一样吗？跟打针不一样，是针灸那种
那种针感，就是那样的，就是有点麻那种感觉。嗯，你以前被针灸过吗？嗯，有。嗯，跟针灸的感觉在疼痛上呢？十分像。十分像。嗯，对。属于就是你自己可接受的范围，是吗？嗯，对。但是感觉做完之后特别清醒，就是感觉那个情绪方面就得到一定控制。杨永信是这个网络成瘾治疗中心的主任，1982年毕业于沂水医专，分配到临沂地区精神病医院，从事精神卫生专业已有27年，曾获国务院特殊津贴专家。这就是我们这个让人感到很神秘的这个所谓的13号室。13号室现在被改为行为矫正治疗室。随着名称的改变，在这里的所有的人也把这个房间所做的醒脑治疗称作行为矫正。一张医院常见的床，一把椅子，两个柜子，一个放在墙角的氧气瓶，是这个房间里的一切。但是又是什么让这种简单变得神奇呢？这个仪器呢，实际已经不是以前那个仪器了。嗯，以前那个仪器呢，是这个包括网上媒体上炒作的是那个 DF-2A 型那个电休克治疗仪。嗯，而因为这个网上的这样一个争议，也给我们带来了这样一种压力，所以我们就在前一段时间把那个仪器啊停用了。停用了以后呢，我们就换了今天这样一个仪器。这是什么？这个仪器呢，实际上它是一个低频电子脉冲治疗仪。嗯，它也是一个2类的保健产品，所以它产生的这种效果呢，要比那个仪器的效果要弱了很多很多。嗯，我们现在把它称之为稻草人。杨永信用稻草人来形容现在正在使用的这台低频脉冲治疗仪。以前的那台被用来做醒脑治疗的电休克治疗仪，现在被临沂市食品药品监督管理局暂扣，时间是6月5日。山东电视台的记者韩露体验过电休克治疗，这是媒体唯一一次记录电休克治疗仪最直观的画面。当时的电量是3毫安。给我打个招呼，说一下让我有心理准备，好吧？对，嗯。以后你给他照那个生理血压，嗯，现在已经处于导电状态了，好吧？好的。有什么感觉告诉我，好不好？可能会像打针一样，像蚂蚁蛰了一样，会有一点点感觉，好吧？好。有感觉吗？有感觉。什么感觉呢？就像是。就是这个头的两侧，然后被猛烈的扎了一下一样。韩露对3毫安的电刺激看上去还能承受，然而在网络上关于这种治疗却是另外一种描述，感觉像100万根针从脑袋穿过，被电，然后被胁迫，生不如死等等。整个头部从这儿到这儿就感觉有电，全部都很多针扎似的。这个过程持续多久？持续了有40分钟吧。40分钟？对，中间有20分钟是在电的，然后有20分钟是给你缓缓的。腾飞是最早在网上公布自己在网戒中心经历的人之一，在他的描述中，这里的一切就是噩梦。那你当时身体什么感觉？就是剧烈的疼痛啊，然后抽搐啊。你当时身体的这个抽搐有多严重？还能记得吗？必须要人按住啊，两边的时候是非常非常的痛的，插到两边的时候，但是如果放在中间的话还能缓和一下。嗯。另一个坐在镜头前的被采访者是曾经在网戒中心治疗并治愈出院的盟友，当时他在这个中心当过生活委员，主要工作就是在13号室里协助对新盟友的治疗。你向我形容一下那个被电刺激的时候身体的感觉。不好形容这个，嗯，自己做才明白这个，没法形容。那你还能记得你身体当时的状态吗？真要形容的话，就是两个震动的非常快的锤子敲你太阳穴，你感觉，然后眼里边就是看睁不开眼睛，
你当然会叫喊吗？叫不出来，嘴张不开。电一下的时候持续多长时间？就是从太阳穴滑到那个头中间这个。滑到额头这儿？滑到额头这儿。这样的一个距离是吗？这样一个距离，大概多少？那么这一下多长时间？一秒钟左右吧。这一秒钟过去之后，你的反应会有变化吗？没等变化，就是下一秒钟就来了。还没等你感觉是有变化的时候，下一秒钟就来了。嗯。我去那时候是二十下算一组，就是二十下挨完了之后再问你问题。就是一次要做满二十下是吗？嗯。那二十下做下来人是什么感觉了？很痛苦，很痛苦。杨医生有没有向你解释为什么要对你做这些？说是治疗吗？其实就是打着治疗的旗号让我顺从，让我留下。新住院的孩子的第一次治疗都在十三号室进行。我说，哎，现在开始了哈。这一碰的瞬间，他就产生这样一个体验。你爸爸妈妈为什么把你送到这里来啊？不知道。你怎么来的？问我。我真的不知道吗？来的，然后我说我妈骗来的。然后他就说，那好吧，咱再继续治疗吧。然后哇，我就跟他理论。嗯，接下来他就直接打断，就给我垫。知道为什么？因为我上网玩游戏，对吗？不对，你不对。你爸妈把你送到这里来，你认为错了吗？你妈骗你这一次，你骗你妈多少次啊？觉得委屈吗？你还抱怨父母啊？不抱怨了，不委屈了。说话得小心点。那能不能很好在这配合治疗呢？行，那你是因为恐惧才顺从的？对，时间最长的往往需要一个多小时的沟通。说这是惩罚吗？这是惩罚还是治疗？嗯，然后又是惩罚，然后直接就又电，然后再问我，这还是惩罚吗？那我只能说治疗了。有没有孩子在你这么说的时候说，比如我还是不愿留下来，或者我不愿意，那你怎么办？很简单，你要反复的给他循循善诱。体验一下啊！哟，我不会了，抬头啊，抬头，哎，抬头啊！必须得借助这个仪器吗？目前来讲，你如果没有这个仪器的话，也可以说是我没有更好的招。目前，但也可能有人会听了这段之后，他觉得这孩子是因为忍受不了肉体的痛苦而服从你的意志，他们会认为这是一种刑罚。这个是人云亦云的事，就是你怎么理解的事儿。那就是几千个孩子在这张床上都当场解决了问题，是吗？可以这么说。所以我们也看到一些媒体报道，把这称为奇迹。所以有些人说你这个是好的有点不真实了，让人难以置信。临沂网络成瘾治疗中心于2006年1月正式成立，属临沂第四人民医院开发的新的医疗项目。与别的网瘾治疗不同的是，家长也是被治疗的主体。在长达4个半月的治疗当中，家长必须全程陪同。在你们来之前，你们了解这个网戒中心治疗的方法究竟是什么？你们清楚吗？不清楚。那么你们为什么就直接把孩子送过来？让孩子逼得我们确实是走投无路。这痛苦，我就说想这痛苦这是没办法。我说孩子，你小的时候不是这样。当时在我们的心里感觉，就是有这个孩子不如没有这个孩子，我们连死的心都有，真的就是想死，死了我觉得就是解脱了，是一种解脱。当时我们想的可能有大手啊，这个地方是这么想的手。那就是说，就算是有暴力存在，也可以接受。接受。通过暴力就救了他一命，有这个想法，有这个思想准备，但是来了以后不是这样的。与家长所想象的暴力手段不同，这个中心改变孩子的途径是一台小小的治疗仪。在查阅了大量资料之后，我们得知 DX-2A 型电休克治疗仪是适用于狂躁型精神病患者的一款抽搐型的治疗仪。这台仪器用在孩子的身上安全吗？做电休克100毫安以上的量，在国内外认为都是非常安全的。有副作用吗？当然副作用会有的，就是在电休克的时候有的会出现
这个机体的酸痛，或者治疗以后的这种头昏头晕等等，会有一些滞后的一些反应，会对脑部有伤害吗？大脑发育，你想电休克100毫安以上的值应该是都是很安全的，然后我现在用的是1到5毫安的量，嗯，你说呢？它究竟在使用的时候对大脑有没有在发育当中会有副作用？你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这个需要靠事实说话，到目前为止我还没有发现。它从医学的原理上到底有没有，这点您清楚吗？从医学的原理上，我认为从0到5毫安的量是不会有的。这台仪器能不能用于18岁以下的青少年身上？是完全可以的。我们也看到网协中心年龄比较小的孩子，有12岁左右的，对他们使用这样的一个脑部刺激的这样一个直接的治疗方法，会不会对他们的大脑发育造成不良的影响？这点您确定吗？我认为这么微小的剂量应该不会。这是您个人的看法？我个人的看法。那么有没有任何的不管是研究的结论还是医学上的共识可以佐证这一点？这方面我认为用事实最有说服力。但是就是说如果这种仪器哈、使用在孩子身上安全不安全你们知道吗？不知道。这样，因为有很多的例子摆在我们的面前，因为我咨询过的家长之后，他的孩子没有出现任何的不良情况，有的孩子已经踏入回归学校上学了，有的或者工作了，那这个就足以说明嘛。有专家专门对 DX-2A型电休克治疗仪进行过研究，研究报告指出，由于治疗方法剧烈，对于心肺功能较差、严重肝肾疾病、老年人或儿童以及中枢神经系统疾病的一定要慎用，否则会有造成认知损伤的危险。你们了解这个仪器吗？见过，但是原理不是很清楚。不清楚。哎，那知道这个仪器的副作用吗？这样，由于我们不是专家，所以我们不想去了解它。我们相信这是个正规医院。江叔，国务院津贴那是随便给的吗？那国我来说一下，这么高的这荣誉啊，那不是随便给的。我不相信他，我再相信谁？我相信地摊上的那个。您做治疗之前给你做过诊断没有？没有，没有。给你做过身体检查没有？没有，身体检查只有一个。心电图，而且是做完之后做的。按规定是必须做很严格的身体检查的。按说应该是有吗？对你们没有，最多做个心电图量血压。脑电图做吗？不做，大多数都是直接就进去了。这台仪器的使用是否安全是媒体争议的最大焦点，而焦点的核心是治疗时到底使用了多大的电量。那比如说为什么不是10毫安或者30毫安、50毫安？到10毫安的时候人体是什么感觉？应该说感觉是相同的，只不过是在强烈的程度上更大一些而已。用过20毫安的量吗？没有，这个是绝对不会的。30毫安更不会了。40毫安、50毫安？20毫安都不会用，你想再大的人会用？您确定从来没有过吗？确定，非常确定，我非常自信，非常，因为我这个人从医的经历是非常谨慎的，因为你作为一个医生来讲，一定要注重自身的保护。杨医生说对外界说，他通常用的电量都是1到5毫安，最高不会超过5毫安。5毫安就是也有用过，就是那些自己勇于承担这些事情的，就说是点两下算完，5毫安，几乎没感觉。5毫安，但是不可能5毫安，我亲眼见都是10到20之间，30、40我都见过。最高你见过多少？40。你现在要重新回忆一下，就是你的这些数字准确吗？准确，天天看。而正在接受治疗的孩子对电量的使用却是另一种说法。那也就是说你们在场实际上都是能看到别人被治疗的过程的，是这样吗？对，
那你们看到的最高电量是多少？5毫安吧。我见过最高的就是非常冲动的一个网友，也就是5毫安吧。上次是谁冲动了之后是0.3毫安？你判断的这个是从指针移动上来判断的吗？对，非常确定，因为我经常接待。对，我们在互联网上与曾经在临沂网瘾戒除中心接受过治疗的孩子聊天，他们的描述是座头一般不超过20，但最高到了40。不超过5毫安吗？我作为一个医生来讲，就是用最小的剂量达到最好的效果。5毫安的时候人体是什么感受？你不管是什么感觉，它反正是给你带来的是不舒服的体验。在杨永信的百度贴吧里，被引用次数最多的用于证明网戒中心使用过超过5毫安电量的证据，就是这种画面，电量指示是10毫安。为了弄清楚 DX-2A 电休克治疗仪的使用情况，我们专门请教了北京著名的精神病院北京安定医院的专家，他们曾经使用过这种仪器，并对这种 DX-2A 抽搐型治疗仪的副作用进行过研究。那是不是在很多地方还留有像山东这样的治疗方式呢？应该是非常非常少。你是说这个机器在行业内已经淘汰了吗？对对对，它的这个仪器，按照严格来讲，就是过去来讲，它的仪器没有那个生产许可证。我来到这医院做这治疗的时候，什么叫怒发冲冠？我体会到了，你体会过吗？啊，不要那个抽搐会很剧烈吗？很剧烈。用那个衣服。抽搐型治疗仪在这家医院已经停用了很多年，现在使用的都是无抽搐的电休克治疗仪。为什么要改良嘛？很大的一个方面就是从人文的角度去改良这个东西。你们曾经使用过这种抽搐型的电休克治疗仪的时候，对年龄有限制？当然有限制了。什么限制？18岁以上啊，他严格得按照他这个治疗常规，对吗？为什么必须要18岁以上？哇，你18岁以下出事儿怎么办呀？就 DX-2A 电休克治疗仪的生产情况，专门联系上了上海医疗器械专科学校实验工厂的销售人员。那台那个 DX-2A 型的电休克治疗仪是您这个厂子生产的吧？现在我们很早，我们已经很早不做了呀，已经不做了，为什么呢？对，现在国家标准是在提高，注册我们没有完成注册，所以就没有成功，没有做。那您是说这个机器本身没有许可证是吧？原来我们是1996年注册的，后来到2000年的时候，我们的证就到期了嘛。现在在行业内还能使用这样的机器吗？不能做了，没有注册完成，我们肯定不能做。又不生产了，怎么投放市场？市场上没有的。那就是现在应该是不允许使用了，是吧？没有证就不可能投放市场。DX-2A 电休克治疗仪9年前已经不在市场销售了。就使用这款仪器的合法性，我们致函国家食品药品监督管理局，并等待最后的调查结果。您知道这个仪器，根本就没有许可证吗？这事我不知道。您知道这个仪器早已经被淘汰了吗？这个我也不知道。现在在全国的各大精神病院，这个仪器早就淘汰掉了，就是因为它不人道，会引发痛苦。我是一个基层的精神科医生，要是有听用和召回通知的话，我在使用绝对是非法。那么在您所在的医院有没有使用目前很多医院都已经普遍在用的无抽搐的电休克治疗仪有吗？我们医院有啊。有，对吗？有。也就是说你们医院是有可以不给病人造成痛苦的这种电休克治疗仪的？但那个仪器还真的没法用在这个孩子身上，因为那个仪器没有这个低剂量刺激的这样一个功能。那也就是您治疗的手段就是要引起他们的痛苦，对吗？必须让他产生一种不舒适的体验才能产生效果，如果没有这种不舒适的体验，就很难实现这样一个效果。这样的一个治疗方式哈，在4院有没有经过你们的伦理安全委员会的研讨？你认为每个医院都要有吗？那你有没有向相应机构的这样的部门去申报过，经过他们的论证？如果说像这样的一个新兴的课题，我每一个步骤每一个环节我都要去申报的话，我跟你讲，门热的人真的门热的人。但您知道
这个风险承受的最大者是孩子。当你发现这种治疗它的利益大于弊的时候，你说用还是不用，两全相亲。在这里接受网戒中心治疗的孩子统称为盟友，染上网瘾等行为被称为走偏，改造成功的孩子则就是精品了。临沂网瘾戒治中心的治疗方法被称为永信模式，一共有76个环节，同时还制定了严格的管理措施以支撑整个中心的正常运转，并由家长同盟委员会和同盟班会具体实施。家长和盟友的加减圈和点线钱制度是制度中的核心，家长犯错每个圈将折合成10元人民币，如果盟友犯错误就会在他的名字下面画一个圈。到了5个圈以上，你会接受一次治疗。接受什么治疗？纤维矫正治疗。也就是接受一次电击是吗？不叫电击，但是得看你星期能不能清零，不清零就一电，清零了就没事了。所谓点线钱就是醒脑疗法的俗称，专门针对孩子突发的极端行为而设。那点线钱呢，就是这个孩子当时出现一种比较极端的行为，就我经常谈到的，我说一种冲动的情绪、暴力的行为、严重的抵触，这个情况你能等到一个星期之后吗？会被直接点线钱的行为一共有86条，而约束盟友的这些制度都会与行为矫正室联系在一起。那杨医生讲是说他的中心有70多种治疗的环节，所谓的电刺激只是其中很小的一环，是这样吗？应该他所有的东西都是建立在那个电击之下的，电击是最上面的那一层。电击好像是整个的这类治疗中心的一个最核心的环节，你们是怎么看？你不认同？不是的呀，最小，我觉得是一个最小的一个环节，是的，因为它主要的一个环节，我就要在心理大课堂。一年半以前，王瑞因为迷恋网络小说，被父母送进了网戒中心。当他再次回到这里的时候，他已经成为网戒中心成功改造的精品。正是因为这样，王瑞的今天被其他家长看成是自己孩子的未来。如果你像以前那样天天躲在被窝里、躲在大衣柜里看网络小说，你这次会考好吗？成绩会有进步吗？肯定不会。肯定不会。你不反感这种方式？不会，现在也不反感。现在知道是为自己好，为了自己将来。那你看了网上这个很多网友对这件事情的看法吗？有比较负面的评价？有。你怎么看？他们说的太片面了一点，他们只是考虑到那个痛苦的方面，但是没有替人家未来着想。那你是认为还是需要一个外在的一个外力来打破，是吗？是，哪怕这个外力当中包含有肉体痛苦的成分，你也接受吗？接受。你要不要对你爸爸表达一下你这种愧疚的心理呢？爸，对不起。你这么远，他听不见呢。爸爸，对不起。你要不要走近他，面对面的跟他说呢？这种成功的改变很快就成为点评课上的实例，以此来感化像小张这样刚刚加入的盟友。你看，你眼泪都流了这么多了，我认为你是很真诚的嘛。就这么一点点距离，你就觉得那么难吗？盟友们，给他点勇气。在心理大课堂上，如果出现不配合的情况，也会被送进行为治疗室。类似的行为在点线钱的规定中被称为矫情和挑战永信模式。刚才孩子在点评课上说他之所以叛逆是因为说跟你们的关系不太好，是不是真实的？因为是没有问一会儿不知道，就光天我找他吃过穿好我就生了。那你们送他来之前有没有跟他好好的沟通过？有，就知道这里有一种电击的疗法，知道吗？这个你们能接受吗？能接受。因为为了孩子好。你在这儿接受过电击的治疗吗？接受过。疼痛吗？
有一点疼，但不是很疼。你能接受吗？能接受。为什么需要这样的疼呢？你觉得？他那个能让大脑清醒，然后能在内心深处思考问题。为什么疼痛的时候你就能够清醒呢？它只是一点儿疼，就是那种微痛。嗯。你觉得你是真的清醒了，还是说你因为害怕就服从了？真的清醒了。真的吗？真的。为什么哭呢？没有。你在流眼泪？没有。我想待在这儿。在盟友家长中，对网戒中心的治疗方式存有不同的观点，即便是一家人，态度也会截然相反。他是后来给我谈，说是去了以后把他拉在那个治疗室去，问我你知道吗？我说我确实不知道。从他以后跟我的，他不相信我。他为什么不相信你？他觉得是我把他硬把他弄到那时候都做给他去做治疗做什么，他觉得是我的事。如果他有逐渐的断河水，这河水一年断他三个月五个月，也许就变好了。我现在我有如果他们仅仅是出于对这个仪器的恐惧而表现的顺从，您觉得这是真正的改变吗？他要能恐惧一辈子，也未必是坏事，能够工作也未必是坏事。恐惧的都变态了，还不要再说了。行了，我随你上。幺二一，幺二一，练声，幺三。在网戒中心的电脑里存储着很多孩子的演讲稿，除了讲述自己的感受之外，不乏对网戒中心和杨永信的称赞。这是什么？这是盟友的演讲稿。演讲稿，我们想看看。孩子的赞美也被网戒中心当成是一种成果和收获。96%以上的成功率和家长对孩子戒除网瘾的热望，足以支撑杨永信的网戒模式。这个数字会对很多家长有很大的影响，所以它是真实的吗？成功率的调查是我们家长同盟委员会他们亲自去了解的。但是你们网戒中心在向任何一级政府部门汇报的时候，那不也使用了这些数据吗？是，我是保守了的，我是把这96%降到90%左右的。那这不就是您的一个念头吗？我现在就够遭风的了，我不希望给我惹来更多的非议或者麻烦。说是就是以不被电为标准，你心里爱咋想咋想吧，医生也不知道你心里怎么想的。这个会有反差吗？你外表做的跟你心里想的有反差？比如说？太多了。可是我们在网上或者说也看到了很多人的说法，他们说他们是在伪装。我说如果你的这种行为能够伪装一辈子的话，是不是也很好？那么这还是一种科学的治疗方法吗？你说的也非常好。你认为所有的，还是刚才那个话题，你认为所有的都是装的吗？你如果认为所有的都是装的，那这就是一个伪科学。我非常清楚地记得我在2006年我们市里一个领导就说杨永信，你哪怕成功救治一个孩子都是功德无量的事。这是新闻调查记者来到临沂后网戒中心安排的一次点评课后出现的场景。你好像是网戒中心被跪的最多的人。你知道因为什么吗？你知道为什么我乐此不疲？为什么我在这样的一个非议当中，在这样一个压力面前，我为什么坚持继续做下去的原因吗？那一瞬间您是什么感觉？我认为很值，我认为我很激动，我认为我所有付出的辛苦、付出的委屈、付出的心酸，今天都得到了回报。就假如在那样的场面当中，那些抱住你的腿
下跪的孩子，如果他们仅仅是出于对你的屈服或者对你的讨好而这么做的话，你会感到难堪吗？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我也理解他们。一个孩子改变，他需要时间，需要过程。你今天可以是表面的，不意味着你明天还继续停留在这样一个阶段。父母，所有的父母啊，要是现在就看到我们，就来跟你们这样交流，他们肯定觉得我们非常不正常。对，哎，是这样，肯定不能理解。要是换位思考，如果他们家里有这么一个孩子的话，他就不会这么想。说心里话，我们家里有这么一个网瘾孩子，我们家无宁日。对，真是这样的，日子都没法过，我们只能就是说，又病乱投医了，只能这样说，对吧？那么咱们国家有哪一个地方能让我们去呢？对，你说对不对？我们也听到有一种议论，他认为说父母这样让孩子去接受治疗的话是不人道的，你们怎么看？不是，父母哪个父母不爱自己的孩子？我觉得这才是人道。哎呦，我把孩子救好了，变好，变精神了，这不是人道，这是什么？可能有人觉得说目的是正确的，但是这个手段，那有什么好问题？谁有什么好手段？谁有什么好手段？拿来。网瘾的话，现在他现在的认定问题我们还没有搞清楚呢。很多家长可能会觉得他们无可奈何了，这是最后的办法。对，谁的亲生骨肉不到万不得已的时候他不会下那个狠心？孩子自己打的，别人打不得。所以我们也想知道，所谓的恶性刺激是否是行为矫治当中必不可少的手段呢？不是唯一的手段。这个假如就网瘾而论的话，可以有好多好多方法来解决。既然家长是最爱孩子的人，他们都没有办法了，把他送到这儿来交给我说你放心的治吧，那我当然是为了解救他们的痛苦。是，我相信家长是绝大多数的家长是爱孩子的，但是也会带来这个所谓爱的伤害。由于你爱的不当，可能就会造成一些伤害。现在的这种家庭教育的一些失败的案例，其实就说明了这种爱的伤害。据专家提供的一份联合国研究暴力侵害儿童行为问题独立专家的报告中，有这样一段描述：某些年仅9岁的儿童在没有使用肌肉迟缓剂或麻药的情况下接受电休克疗法，电休克还可能用于厌恶疗法以控制儿童的行为，此外还有可能利用药物来控制儿童的行为，让他们更守规矩，降低他们对于暴力的自我保护能力。所以不管什么样的一种诊疗方法，什么样的一种行为矫治的方式，它应不应该有一个底线？这个底线肯定是要有的。这个底线的话呢，我觉得就是赫尔辛基宣言当中所提到的不伤害原则、知情同意原则、这个合法性原则。那么这些原则是不能突破的底线。不能突破吗？不能突破。不论目的多么正确，也不能突破吗？不论目的多么正确，也不能突破。因为如果抛弃了这些原则，那么最终受害的会是患者。新闻调查在临沂采访期间，国家食品药品监督局确认，自2000年以来未曾批准 DX-2A 电休克治疗仪。临沂市第四人民医院2004购进的 DX-2A 电休克治疗仪为非法产品。今年6月，临沂网瘾戒治中心已经停用 DX-2A 电休克治疗仪，而采用低频脉冲治疗仪，但疗效有待验证。在结束临沂网瘾戒治中心的采访时，我们对正在接受治疗的孩子和家长进行随机调查，其结果令人深思。现在也觉得有些问题想请教一下。那么想知道在座的家庭当中，曾经对孩子使用过暴力的，请举一下手。好的。那么，对孩子有过过度溺爱的，也请举一下手。好的。因为以前过于忙自己的事情而不顾及孩子的，请举一下手。
因为夫妻之间的关系不好而发泄在孩子身上的，请举下手。在以往有过不尊重孩子的独立人格，在言语当中刺伤孩子的这样的行为经常有的，请举下手。然后作为父母不懂得该怎么去跟孩子沟通的，请举下手。好，在曾经的观念当中认为孩子是属于自己的，所以可以随意支配的，请举下手。最后一个问题是，在上述所有的问题当中，你们认为家庭里面有问题跟孩子现在出现的这些问题有关系的，请举手。谢谢大家，谢谢。那我有几个问题想请教一下各位，然后你们也可以用举手的方式来表达一下你们的意愿。我想知道在你们以往的想法当中，认为父母不爱你们的，请举下手。认为自己的家庭关系当中存在严重问题的，请举下手。好，认为父母只顾着自己的事情而不管自己的，请举下手。认为自己曾经因为跟父母的关系而受到伤害并且比较严重的，请举下手。那么曾经在家庭当中遇到过暴力的，请举下手。认为自己在家庭当中非常孤独的，请举下手。有过自杀念头的，请举下手。认为自己非常想跟父母沟通，非常需要爱的，请举下手。好，谢谢。最后一个问题就是，你们认为出现在自己身上的网瘾跟家庭当中存在的问题有关的，请举下手。